我们全家人都爱吃水煮肉片，但我从不带他们去外面吃，不是不舍得花钱，是这道菜在家做真的太简单了。我相信看完这个视频，新手小白也能学会。做这道菜，咱们就用梅花肉，它肥瘦相间，比较嫩。先改刀切成薄片，腌制加1个鸡蛋清、盐、胡椒粉，下手抓匀，先入个底味，然后再加1勺红薯淀粉，抓匀上浆。这是肉片嫩滑的关键。红薯粉遇热会糊化，能在肉表面形成一层保护膜，把水分死死锁住。最后淋上1勺花生油，再次抓匀，这叫以油封浆，不仅能防止肉片下锅粘连，还能进一步锁水。煮出来的肉片嫩的像豆腐一样。锅里油热，下姜蒜、小米辣，挖1大勺豆瓣酱，小火慢炒，炒出红油，接着加适量的清水。这里有个省事又好吃的关键，豆瓣酱本身咸度够，酱香足，所以汤底呢不需要再放盐、生抽、蚝油这些了。最多为了提鲜可以加上小半勺白糖，为了合味，让辣味更柔和，汤底更厚重。这水开后把自己喜欢吃的配菜豆芽、娃娃菜丢进去，煮上2分钟。配菜煮熟后先捞出来，垫在碗底。这时候把锅里的料渣捞干净，只留清汤。这一步饭店里不轻易告诉你，汤清做出来的肉片才嫩滑。如果汤浑肉片容易发柴，而且呢还掉糊。转小火，把肉片均匀分散的下入锅中。刚下锅，给它个10秒定型时间，再用筷子轻轻推散。大火会让肉片表面的淀粉迅速脱落，一定要小火慢煮，才能让淀粉牢牢的趴在肉上，肉片才嫩滑。煮到肉片完全变色，连汤带肉倒进铺好配菜的碗里。最后在肉片上撒点蒜末、干辣椒段、花椒、芝麻、葱花，淋上1勺滚烫的热油，滋啦一声，瞬间满屋飘香。这勺热油是水煮肉片的灵魂。你看这肉片红亮诱人，平时想吃辣想下饭，又怕外面油不好的，就照着我这个办法来，保证大人孩子都会喜欢吃，好吃。